奎爷，最近的特斯拉有什么新的动向？就是超充业务，大家应该知道，他们就是领头羊之一。特斯拉它有做出了什么样的举动？解散了他的超充业务团队。作为一个领头羊，竟然解散了他的团队，到底为什么他要这么做？马斯克之前就有做过的事，年初的时候不是说他大量裁员吗？是啊，他裁一堆人之后又怎么了？重新招募了吗？他又重新招募了一些人，所以代表说他在做一个 performance 的管理，就是绩效管理这样子。对，也就是说，我要让你们知道，没有认真在公司有做出绩效的人，我就会把你败掉。然后如果你整个团队让我感觉没有绩效呢，败了掉，就整个团队一起败了掉。这次我觉得很厉害，他是直接把原有团队都删掉。一个团队里面它是整体一致化的，你说只是砍下面的一些人，但是上面管事的人如果他的想法还是没有改变，团队的绩效还是不会起来。这样子的话，会不会影响到他的电动车市场？我认为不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 Tesla 它是一个领导厂商，虽然犯了很多人，要继续做一些招工的时候，会不会有很多人来应征？下集分解。关注奎爷教你简单学投资。